你不用准备压轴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决定换人了。换谁？秦兵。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。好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这场秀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你们在台上出现什么失误的话，不要紧，继续走下去。还有一件事，就是今天赞助的包和衣服都很贵，你们上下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你们现在手里拿的呢是今天出场的流程，你们自己看一下。好了，姑娘们，换衣服去吧。他说什么就是什么呗，反正他也是为了我们好。你觉悟还挺高啊，这知道的你少当海州女儿，这不知道的还有你少当海州女王呢。给我出去！出去！胡小兰，你到底要干什么呀你？撞他呗，干什么？撞他？你跟他有仇啊？你撞他？对，我就是跟他有仇，我就是看不惯他。哎，他还真有他自己的海州女儿呀！告诉你，他和我们一样，这说好听点是模特，这说难听点就是活动了衣服架子。这一次啊。我只该小警告，他下次如果还这样的话，就没有那么幸运。好，你不用准备压轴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决定换人了。换谁？秦兵。今天真是虚惊一场，不过总的来说大家还是很棒的，虽然当中出现了一点点小插曲。我说这个人呢，想必大家都知道是谁，我就不用多说了。还有今天因为秦兵小姐表现得非常不错，所以主办方决定送给大家每人一个破案的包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好了，大家今天辛苦了，撤吧。喜欢我送你们的包吗？啊，江总，还记得我？这么说，我们现在可以算是朋友了吧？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呢，喜欢吗？还不错。不错在哪儿？漂亮、简单，而且很容易搭配。看来你的感觉真的很好，这个包很配你。
谢谢你的夸奖。其实，我应该谢谢你，你今天表现真的很出色。同时，我也很欣赏你。希望我们以后会有更多的合作机会。罗密欧，抛弃了你的性命吧。我愿意用我整个的心灵来赔偿你这个身外的空名。罗密欧，罗密欧，抛弃了你的性命吧。我愿意用我整个的心灵来赔偿你这个身外的空名。只要你称我做爱人，我便可以重新命名，从此再不叫幽冥。我用爱情的力量翻越了危墙，石头砌成的危墙是挡不住爱情的力量。轮廓倒影执着这陌生角色，仰慕着每个角落，双人一半过爱不忍看多，凝住寂寞望不穿这爱里的暮色。这一条说的像个话。冰冰，冰冰，来来来，我跟你说啊，现在这网上挺我们的人要比贬我们的人多了啊。哎，一句贬的我都不想看，没出息。哎，冰冰啊，我想过了，其实像现在这种小比赛就跟风一样，来得快去得也快，这风头一过吧，大家也就忘了。我想啊，要趁这个势头把我们的名气折现。折现？嗯。你知道那些网友都叫我什么？火妈，多难听啊！难听不管啊，哎，受用就好。我打算趁现在这个火势，我开一家火妈火锅店。行行行了，妈啊，这是海上多热呀，谁吃火锅啊？你这走南闯北的，怎么没见识呢？炎炎的夏天，在空调的房间里吃着热腾腾的火锅，那才叫爽爽。妈，哎，你能不能给我这棵摇钱树弄点饭吃？啊，饭我做好了，都在那厨房里呢。你先别急着吃饭，妈有个想法想跟你说说啊。我呢，我初步算了一下，要开这个火锅店，起码要几万。你看你能不能找关海去？停，打住啊！你忘了昨天，你前几天你在那儿跟我说，不行，必须分手，他配不上你啊！我是说过，可我的观点还是没有变啊，他还是配不上你。可你们现在分了吗？啊，没有吧？不行，我开不了那个口。你看你现在护着的啊，这不是在跟你商量吗？人家关海啊，天天在网上24小时的帮我去投票什么的，你还要人家怎么着？我承认这件事情上他办的确实挺漂亮的，可你现在还是他女朋友啊，你花他的钱那是天经地义的，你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没出息。妈，妈，我跟你说正经事儿。你要没把我生那么漂亮，我要不是你的摇钱树，你是不是就不要我？随了谁了这是？两位老总选择我们的公司一定不会有错的。关海啊，你得好好谢谢陈总啊，要是没有他的推荐，我可不能认识你啊。要说关海是个人才啊，那的确是个人才。嗯啊，不管是在业务上还是酒桌上。这样两位稍坐，然后我去找老板签一下字。好好好好好好。
老陈呐，你介绍我参与的这个项目到底靠不靠谱啊？我什么时候害过你啊？啊，就是说，将来我们公司的 logo 会出现在台上，啊，不是台上，是观众席的头上。那你们公司的广告图呢？挨着我们公司。那为什么不能在台上啊？台上人家有海州女儿的 logo 啊。啊。欢迎收看宝兰德之夜海州女儿选拔赛五十进十强比赛，欢迎你们的到来，欢迎你们，欢迎。要跟商业相结合才可以走得长远，你觉得我说的这话有问题吗？喂，我在和你说话，你有没有在听啊？我听了。然后呢？没听懂。根本就没听，没听懂。你别看了，我都气成这样了，我是不是你兄弟？姐姐啊。你都说了半天了，也口渴了，是不是？你到我们家喝点水，我这有急事，我办完跟你聊啊。